拥有清亮高亢嗓音的歌手林志炫日前在小巨蛋开场，以改编异国曲风的蒙娜丽莎揭开序幕，由陈思璇领军的名模团化身中东毒品舞娘在旁伴鼓，掀起第一波高潮。林志炫说，其实很早就想要把巡演首场献给大家，无奈第一次申请场地时看错日期，好在老天冥冥中自有安排，将错就错，反而和大家一起迎接最好的一场表演。首先要跟大家说抱歉，大家久等了。我觉得上天冥冥之中有安排了，就是说虽然我们不是第一场，但是我们会欢迎到我50岁的这一年，我们迎来的是最好的一场，大家说对不对啊？林志炫表示，这场歌唱希望大家以耳朵和眼睛欣赏，至于大合唱，他霸气的让粉丝断了念头。蒙娜丽莎的眼泪跟单身情歌这两首基本上是大家最耳熟能详最有机会大合唱的歌曲，对不对？但你有没有发现我连这样的机会都不给你们，所以大家今天懂了，就带着听觉和视觉来享受这一切。演唱会上除了有弦乐伴奏，更有名模穿着深 V 高叉的镶钻泳衣在林志炫身旁火辣挑逗，成为演唱会最大爆点。而一向标准颇高的林志炫演唱中间却突然卡痰咳嗽，他希望大家再给他一次机会，还直呼我女朋友在看。中央社记者孙仲达台北报道。